谢谢主席，麻烦有请部长体育署署长。我们有请部长。好，体育署署长。好，黄委员好。部长好，署长好。从去年国体法修正以后，我非常关心，台湾社会也非常关心整个体育改革的成效。但是让我们非常心寒的事情呢，是尽管有非常多的民间团体，包括我多次在委员会质询，去揭露整个体改的过程当中，灌人头、坐票、换票这样子的弊端。之前的署长处理这件事情呢，是完全消极摆烂，那当然最后也导致啊他下台。但是这件事情的处理绝对不能到此为止，因为非常多关心体改的朋友期待的正义还没有到来。今年之前就有关于去灌人头的事情，台北地检署虽然做了缓起诉处分，社会舆论沸腾了以后，后来高检署认为啊，这些体协的高层集体灌票根本没有悔意，所以把那个缓起诉处分啊，把它撤销掉了。上一次我有咨询啊，署长说，哎，那现在这些已经被检察官认定，里面还有不少人都已经认罪，这些违法舞弊的协会，难道不需要重新改选吗？那这件事情是不是可以请部长表示一下你的态度？我想谢谢委员的关心哈，我虽然对哈对这个体育相关事务的了解只是最近四个月，不过我知道这是一个一直都是一个重要的课题，而且不断在发展哦。这个重要的课题已经超过一年了，所有关心体改的朋友都在问，我们的政府在干嘛？明明知道有舞弊，但是还纵容容忍这样舞弊的结果，现在继续的在发生当中。那过去的人消极摆烂不作为。那这样子的状态，我们要让它继续下去吗？请部长，我们对于哈，我们对体育的正常运作啊，我们绝对不容许有任何任何违法舞弊的情形。那其实这一些，如同您所讲的，那也有在进行司法上的处理啊。那司法上面刑事责任的追究归刑事责任的追究嘛。那但问题是说，舞弊以后这样子改选的结果，要让它继续下去吗？这是我的核心问题啊。黄委员哈，上一次十月份在质询的时候哈，那我们有承诺哈，会对于这个舞弊哈，现在减掉调查，如果确实有影响这五个协会，所以你的意思是说，你行政上面的处理要等减掉调查就对了，是吗？是不是这样？现在我在讲的哈，刑事责任归刑事责任的追究嘛。体育署作为一个主管的机关，在这件事情上面的立场跟态度是什么？署长，你可不可以直接讲白话文，告诉大家结论，不用弯来弯去的啦，就讲空话，说这种舞弊我们绝对不容许，没有意义嘛。现在大家期待的是看到你具体的行动出来，那我会一直问，就是到目前为止没有看到你们任何具体的行动啊，这些舞弊的人。舞弊的结果继续都存在，也还在这些位置上啊。请署长。好，是，这个部分哈，我们到目前为止哈，确实是有请律师哈在了解哈，他们这些舞弊是不是真的影响？什么时候会有结论？是。四月份的时候哈，我们有跟黄委员哈承诺是四个月。我希望你们动作再快一点啊哈。上一次我咨询完了以后，这个事情请部长也请您自己仔细一起看哈。我上次咨询完的时候，体育署给我一个函复，因为我上次除了去关心这些违法舞弊的协会状态要不要让它延续的时候，我问了一个很严肃的问题哦，前体育署署长林德福有没有找这些舞弊的人来开密会来乔选举？结果你们给我的回函是没有，署长。你要为这个回函的结果背书吗？你们做了什么查证的工作？竟然直接跟我讲没有。当时委员是说十二月二十七号哈，
前署长跟他们有一些密会哈、哦。那本署哈、哦，经由我们政风单位去了解哈、哦、之后，那确实没有查到有十二月二十七号这些密会的事情。好，来直接看了哈、哦，这件事情的起头，十二月二十五号，前体育署署长林德福找了一些协会的高层，直接到体育署去见面。在见面的时候直接讲什么，这个是一个台南市社企协会的高层他所提供的证词，请部长跟署长仔细看、哦、如果要干预协会选举需要准备800票，每票9000。什么叫每票9000？就是你要加入那个社企协会的话，个人的年费加会费加起来就是9000元。体育署我们自己有200票，你们要去准备什么800票。那后来呢，资料我们会提供给你们，而且要这些协会的高层去找你。这个你是谁？这个你就是这一次在检察官还起诉当中里面也认罪的其中一个，搞了3000多个人的人头资料灌到非常多的协会当中，其中有一个是什么？其中有一个就是社企协会。所以署长告诉这些社企协会的说，我们来处理这个选举的结果，你们自己准备800票，一票9000元，我这边有200票可以帮你们处理，还要更多的话去找那个灌人头的人。他们真的去找了那个灌人头的人，找完了以后，12月27号体育署署长直接找这个灌票的人来体育署，来体育署跟他讲什么？因为当初这个人他找这么多人头来灌，他很火大，因为他自己是网球协会的，但是他发现网球协会的另外一个人找了更多人来灌，他为了要凸显这个是什么样子的协会改选乱七八糟，他就火大，把他手上有的那3000多个人头灌到6、7个协会里面，其中有一个就是社企协会。结果我们的体育署署长叫人家来瞧，前面先答应了社企协会的要处理选举的结果，你们去准备800票，一票9000元，我这里有200票，那如果还要更多去找这个灌票的人。结果这个灌票的人找来了以后，来看一看他怎么讲的，先了解看看网球这个区块有哪些团体要参选，再来看看是不是我帮你来整合。体育署署长自己去介入跟这种灌人头密会的人在那边瞧选举，结果还告诉他们说，千万不要跟黄国昌跟体改联的人有任何的接，千万不要跟黄国昌还有体改的人有任何的接触，然后暗示林署长他在司法上面也有他的关系。这些全部都是别人跟我检举的资料，人事实地物通通都有啊。结果署长你给我回一个函说没有这件事情，请问你们到底是怎么查的？部长您觉得这样子的事情可以容忍吗？委员，我想哦，这个事情对署长而言或对我而言、啊、尤其对署长而言也是、哦、他提早我3天到了体育署了。前面的这一些内容、哦、我是觉得、哦、我们承接的人要部长要勇敢的去是、哦、部长，而且如果今天、哦、我是第一次执行署长这件事情的话，我一定给他时间。您可以问问署长，我执行了他几次，我上次还直接跟他讲要他回去查，结果查回来的结果是没有。但是我现在包括我掌握到的LINE截图，12月25号、12月27号，这些都是现实上面发生过的。那我现在先请部长表态嘛，一个署长可以去做这些事吗？可以吗？适合吗？我想委员你提到的哈，你所讲的这些署长都是林署长是不是？是，没有错。哦，那现在哈，现在确实是对过去如果有任何，我想我们都是念法律的，应该是对啊。任何我们还要去做。我现在问的是一个抽象的问题啊。合法性的判断，任何的署长在那个位置上适合做这件事吗？可以做这件事吗？我们要去介入协会的选举，还跟人家讲说我体育署掌握200票。啊！你们去准备800票，一票9000块，可以这样搞吗？
可以吗？从那些文字看的内容确实是不妥了，哦，只有不妥吗？只有不妥吗？我想、哦，我想那个应该是对于过去的这些要勇于调查了。好，勇于调查。问题是我上次给你们勇于调查的机会啊，回来的结果是胡说八道啊，是在掩护包庇啊，根本不是这个样子啊。部长可不可以承诺我？你说勇于调查嘛，那我给你勇于调查的机会，需要多久？跟大家讲。我们去了解去调查哈，一个月内给委员。好，我再给你们一次机会哈，一个月内该约谈的人通通都去约谈。台南社集协会的人到底是谁去跟署长瞧的？有哪些人要当选理监事？体育署自己掌握的选票有去帮忙的？那为什么去找这个灌票的人来说啊？你在网球协会要干嘛？我们这边可以配合，我们一起来处理这么离谱的事情。整件事情的必要，我再跟部长说一次啊！一年了，所有关心体改的人都在问真相在哪里，正义在哪里？大家迟迟等到今天，都还没有等到。主席，不好意思，我再借一分钟就好了，可以吗？好，谢谢主席。来，最后，之前我要求体改，最后的成效结果是怎么样？要开体改论坛。那个天，那个体改论坛，我有亲自去。我去以后，我真的非常失望。花纳税人的钱，搞这种擦脂抹粉大拜拜的论，找这种擦脂抹粉大拜拜的论坛。然后我先请问署长，你们那个时候办那个论坛花了多少钱？结果你们是连什么办这个论坛，在检讨这件事情，全部委外，然后交给一个大学。然后找一些人来谈一谈，那真的核心的关键问题，真的核心的关键人参与体改的这些人，通通没有实质上面被你们邀请，针对具体的问题来加以处理。第一个，你先告诉我，你们办这个体改论坛花了多少钱？这个体改论坛呢，总共花了大概50万左右。然后呢，结果最后的检讨报告，我跟你们要。竟然是跟我说这个检讨报告要发包给别人做，委托国立体育大学办理。请问这个体改论坛的结论在哪里？我当初要你们办这个体改论坛，我不是要你们只是做做样子，哎，装模作样。办了这个体改论坛以后，有哪些问题要怎么处理？结论在哪里？我跟你们要，竟然要不到，这会不会太荒谬啊？如果委员没有收到的话，确实是我们疏忽哈。我有收到啊，我抽到的就是你们委外给那个国立体育大学委外发包给他们办，然后把那个会议记录、那一天论坛你们找了哪些人和各言而至，大家讲了什么话，你把那个东西给我，这个叫检讨报告。这个叫聊天心得吧。谢谢，我们做个。没有好，最后具体的检讨报告，部长是不是可以承诺，请体育署针对这次体改，你们的检讨报告具体的内容在哪里？是不是可以提供给我？不是这个体改论坛了哈，不是啦，这个体改论坛的内容哈，署长拜托你送一份给部长看。部长您看完了以后，觉得教育部的体育署拿这种东西出去叫做检讨报告，会不会丢脸？如果您觉得不会丢脸，那你直接把那个论坛的会议记录送来。谢谢。你如果觉得不应该有这个东西，是不是可以给我一份检讨报告？委员这样了哈，如果是针对那一个论坛本身的内容，它该怎么样就是怎么样，但是对于整个体改本身的，是我要的是整个体改啊，这个方向我们来，你需要再跟我们可以吗？哈，我们来努力。好，谢谢。好，谢谢。